冰箱是所有的电器当中水最深的一个产品。很多人呢去店铺里边看冰箱，导购是一通的忽悠你，说啊这个高端，这个好使。如果你不懂点行，你绝对是花大价钱买低端货。因为对于普通家庭来讲，冰箱就是放点剩菜剩饭，底下冻点肉。那么2000块钱的冰箱和2万块钱的冰箱，对于你来讲可能都没有什么区别。你千万别花了冤枉钱。选冰箱，今天做好攻略，教你10句口诀，不然你绝对不会买。首先，冰箱它是制冷的，那么制冷程度好不好？它有一个标准等级。打开冰箱门就可以看到一个大雪花加3个小雪花的标志，这个叫什么？叫做4星级标准。那么如果你的冰箱有这个标志，制冷是天花板；如果没这个标准，千万不能选。第二个标准看什么？打开冰箱门来看配置。很多的冰箱打开门之后呢，正面的材质都是塑料的。那么塑料的这种你可千万别选啊！你买冰箱必须选择什么呢？这种金属背板的，这种保鲜性能它就强。为什么呢？举个例子来说明，说呀，我们的这个冰箱里面有个易拉罐，有个矿泉水瓶，同时在里面冰镇，我们测一下温度有什么区别啊？那么易拉罐的温度现在是10摄氏度，那我们再来看看这个矿泉水瓶的温度。那么它的温度就是15摄氏度，也就是说它俩同时放在里边，温度都能差5度。为什么？因为金属材质它更凉，效果更好。同样，金属背板的冰箱锁温保鲜效果更强，而塑料的几乎都是减配的。第3个知识点，你在选冰箱的时候一定要注意看冰箱的屏幕。来，我们仔细看一下啊，这个冰箱上面写一个什么？写着2个字，叫做变频。来，我们再看这个冰箱，这个冰箱上面写的是什么呢？叫双变频，多了一个双字。那么双变频就比单变频要强。但是2025年了，最好的冰箱是什么标准呢？来看这里，这里写的是智能3变频，3变频的冰箱才是所有冰箱当中标准最高的，效果最好的，但是价格并不一定贵。你要是买冰箱不带3变频的，可千万不要买。第4个知识点，买冰箱不能买那种直冷的冰箱了啊，必须买一个什么呢？风冷冰箱。风冷冰箱呢，它的冷冻区它不容易结霜，这样的话呢效果更好，不然的话呢你还得去砍冰，那太麻烦了。第5个知识点必须要明白，买冰箱必须买一个能嵌入的。嵌入式冰箱可以贴着墙安放，不会占用它的空间。如果是非嵌入冰箱，你一边还得留个4、5公分的地方，相当的费事了啊！而且嵌入冰箱呢，可以嵌入，也可以不嵌入，非常的灵活。第6个知识点，你在选择冰箱的时候，升数能买大不买小，冰箱肯定是越大它就越实用。一般家庭来说，500升左右的冰箱就完全够你使了啊！千万别买那300多升的，放不了几个东西就满了。第6个知识点，你必须要懂。冰箱能不能使得住，看的是什么？看的是它的压缩机。很多冰箱呢，压缩机你一问说保几年呢？就质保1年，有的就保你2年，那种你全都不要选。好的冰箱一般压缩机都是保10年的。这个在哪儿呢？你不用问你也能看得着，因为这个它是它的广告，它都会贴在它的门上的。你看，10年质保压缩机，10年包换，也就是说10年之内出现任何的质量问题，你都不必担心。这种冰箱你就可以选择。第7个知识点。你在买冰箱的时候，很多卖冰箱的人都告诉你啊，说我这个啊能防止什么串味儿，我这个能杀菌，能净味儿。你听都别听，这个统一有个名词儿，叫什么名词儿？叫母婴级别。来，我们看这里啊，这是冰箱的产品认证，写着什么母婴级冰箱认证。别听他说的天花乱坠。你就问他有没有母婴级认证，有拿出来我看看。没有，你说杀菌就杀菌呢？你说净味就净味啊？那都是虚的，一点都不实在。有认证的才是正儿八经的高端冰箱。第8个知识点，你还要看这个冰箱是有几种温区的。那么什么概念啊？上边都是格，底下是抽屉，你得看它是1层抽屉还是2层抽屉。2层抽屉就比1层抽屉好。比方说这个抽屉是超长的果蔬专区，你看这个区域带个横条的，那么这个是保湿区，这个是软冷冻区。那么每个抽屉里面都能干不同的事儿，这样它就实用性好。再来，冰箱的第9个知识点就是看它是几级能效的。如果是1级能效的，你就买1天不到1度电，它就省电。如果是2、3级能效的，你可千万别买啊！里边的所有零部件全是减配的。还有，买冰箱的时候呢，你还得看
它是十字门的，你要优先选择；是法式门和双开门的，次之选择。因为十字门有一个好处，它的食物放在里面呢，可以分区摆放，不像法式门大抽屉里面是混乱的。这个冻饺子，这个冻海鲜啊，这个冻大虾，这个冻剩菜，这个冻肉，这个冻冰棍，都可以进行一个分类存储，实用性能就特别的强。这就是选择冰箱的一个基本标准。那么对于一般家庭来说，买冰箱满足以上功能就已经非常全面了。但是你的价格可不能买太贵了，因为什么呢？冰箱是没有一个什么标准的，说它就应该值多少钱。不同品牌里面，从1000多、2000多到1、2万的都有，业主们比较难选。那你记住了啊，达到上述标准，这个冰箱够用，也不要超过5000块钱，基本上是4000之内，你买下来是比较合适的。有些冰箱你别看它标价都1万多，甚至2万多，你一使一冻那个肉，一冰镇那个蔬菜是完全没区别的，你是使不出来它多好的。它可能把外观做的比较漂亮，然后就多卖你很多钱，那个对我们老百姓来讲一点都不实用。如果你们家对于选购冰箱还不够了解，还不懂行的话，记得多看刘老师的视频，一定能够让你在选电器的时候少走弯路。